欢迎收看3个二次元屁人没有做任何攻略的日本之旅。这是一期混乱的 vlog。提前3天订机票，出发前1晚订好8天的酒店，我们就带着空的行李箱这么水灵灵的降落东京了。哎呀，一下飞机就是迷哭。已经是晚上了，我们出来就直接买车票去新宿回酒店。车票1张是3600，差不多170人民币。日本这边的酒店是按照人头算的，如果说是单人间就只能住1个人，双人间就只能住2个人，不能多住人，被发现要罚款。所以我们图方便订了3个单人间，就在歌舞伎町一番街边上，超级小的一间。住这边是为了第2天方便去这个恋与声控新宿的快闪店，一个展台打卡点，然后可以领物料，还有这个1:1还原的娃娃机。物料就是和 BW 完全没有区别，只不过字是日文的。主线任务已完成，我们就去随缘逛街了。说真的，我这个时候还信誓旦旦立下 flag， 我说我要挑战在日本不打车。圆，你在日本真的很火。走着走着抬头就是一家 Animate， 直接进去。时代的 A 店这段时间正好有暴雪的这个展台，是新刊发售的庆祝活动。这次来日本本来就是想淘一点东西回去塞进我那个痛房里。就这个漫画书它很轻，每一本都很轻，拿在手里根本就没有重量，我就拿的稍微有一点放肆了，完全忘记了我需要用肉体把这些书背回去的这件事情。买单记得带护照哦，可以免税的。朋友是角落生物狂热爱好者，一路上他给我讲了好多角落生物的故事，疯狂的给我吃案例。我是一个喜欢黄色的人，所以我买了一堆炸虾，太可爱了。买单之前记得问一下可不可以免税哦。蜡笔小新，还有这个最近超爱用它的表情包。森贝尔家族的这只小狗，它太火了，根本就买不到了。对不起啊，驮着30几本漫画逛了一路，我真的感觉我要死翘翘了。不打车计划挑战失败，回酒店放下东西，随便找一家店就进去吃，吃饱了就去歌舞伎町一番街逛一下吧。来都来了，来这边玩，如果有人和你搭讪的话，你不要理他们，千万不要理他们。这边牛郎街上的牛郎都不太会说英文，更别说是中文了。我替你们看过了，给你们避雷了。回去的路上路过了罗森的便利店，想起来他跟恋与制作人有联动，可以打印象卡，然后就打了几张，不过都是随机的，只能指定角色和尺寸。终于回酒店了，回去收拾东西，然后睡觉。说好的不打车呢？双叉说好的不打车。来这边国立新美术馆了 ，Clamp 的这个展怎么可以错过呢？绝对不可以。到现场之后在门口买票就行了，学生有优惠哦。我们去的算比较早，还没有开始进人，但是还是要排队。建议大家如果要去的话，早一点去吧，因为晚去了人更多，大部分制品都已经切了，但是后面开放了通贩，所以也无所谓啦。接下来就有啥买啥吧。第一个区域禁止摄影，不给你们看了。好，这块可以摄影，给你们看看。前面2个厅展示的都是漫画手稿，真的实在是太牛了。你细看还能看到一些涂改液的痕迹，全部都是手绘啊！我的老天奶，手绘呀，满载而归了。今天要换酒店住了，天哪，我的 vlog 简直就像是在写流水账日记。歇了一会儿，放下行李，我们就去这个涩谷 Sky。这个门票有一点点难买，特别是傍晚时间段，很明显我们是买不到原价票的。我们买了黄牛票，像帽子啊、斜挎包这种都不可以带上来，要带好100日币寄存。下来后又开始漫无目的的逛，走哪儿逛哪儿。咱们突然发现了熟悉的面孔，这个小姐的通包挂的好好看啊，学习一下。这个 IP 的奶牛猫简直长得跟我的猫一模一样，所以我买了一个手机壳。顺便给你们看一下我的小猫包，它叫西西。路过了任天堂，在任天堂买东西可以给自己的账号攒金币，金币是可以直接换游戏的，所以不要忘了提前登录好自己的账号。我的妈呀，这是什么绝世萌物！任天堂边上就是这个刀剑乱舞的集合店，我太可爱了吧！这也看看我又发现了什么，是米山舞画的 Eva 的扭蛋机，身上没有零钱了，所以就扭了一发，没想到一发入魂，买了2件痛衣，吃饱回酒店。涩谷这块就是很繁华，然后潮人特别多。休息了一晚，满血复活。上午我们的主线任务是做这个都市丽人，去购买一些华而不实的这些装备。下午是当天正好有花火大会，我们又买了票去看花火大会了。发生了一些意外，就是我们刚到场就开始下雨，但是还是顺利的进行下去了。蓝色的。散场之后，这个地方比较偏僻，人流量也有比较大，打不到车，我们就跟着人群走啊走，没想到走到了浅草寺，在这里品尝到了代可可脂香蕉、糖浆冰沙，这辈子没有吃过那么难吃的苹果，已去魅。好啦，又是新的一天，这一天我们又要换城市了，我们要去京都了。真的是吃了没有提前做计划的亏，我们的票买贵了，花了18000，买了指定做的新干线。这一次出来玩，住在京都的酒店是最贵的，所以这一次的房间大大的
比住起来舒服多了。今天的晚饭我们坐公交车去吃了一家庭院式的怀石料理，忘记拍菜了，不好意思，只剩庭院了。朋友特别喜欢玉子市场，所以吃完饭我们去逛了一下鸭川，受不了了，看到扭蛋店就往里边钻，什么意思啊？干什么？300日币折算下来15块钱不到，这八戒还挺好看的，说真的。今天晚上的运气还可以，一发抽中了吉川彻。今天的主线任务和随机任务都做完了，回酒店休息了。这酒店走廊像不像恐怖无限溜？感觉随时会有东西钻出来。耶，又是新的一天，今天要去稻荷神社体验和服。我们选的是本地人开的一家，非常便宜，也可能是因为我款式选的比较简单吧。衣服加发型人民币300多。太热了，真的太热了，稍微的逛了一下就直接润了。时间过得太快了，吃完这顿免费早饭，我们就又要去下一个城市了。今天就要跑到大阪去了。出了车站和这个荒木老师的作品打卡一下，哎呀，太美了！延误2个小时，好不容易才赶上这个雕带君的快闪，差点就迟到了。周边部分的话，上一弹我就全部都拿下了，不打算要复述了。所以这一次是来吃特点的，我再也不说国内的联动快闪餐厅难吃了。这什么呀？我这次来就是为了特点小卡，饮料的特点是小卡，但是他有要求一定要喝完才能拿到特点。我本来就迟到，他快关门了，10分钟喝了4杯水，但是太贴心了，边上就是卫生间。后面去二手店翻垃圾了，就是翻到死都没有翻到自己有认识的角色，实在是太难了。那种地方就不太适合吃股，毕竟是热门的游客区，有好东西早就被扫走了。最后一天我们去了环球影城，这个就没有什么好讲的，比较特殊的就是马里奥的这个园区，以及柯南啊、鬼灭这种日本限定的 IP。去的时候是1个箱子，回来的时候大包小包，我都不知道我买了什么，50斤。回来给你们拍开箱，买的书我都不敢放行李箱里，我都背在背上。